王丽花啊，王丽花，过来，给发现了这我钱儿，咱两个偷钱儿走，美得很，走。俺那个钱儿啥？你咋可胡说这了？我就实在是耍的，你偷开爸妈妈了。哎呀，现在走，把我给妻子抱上，妈给他抱上，走。哎呀，这不会啥你知道吧？哎呀，咋不喝？走，偷钱儿走，谁是偷过钱儿？你们都偷过钱儿吗？找你二妈找他去。姐姐啊，俺妈妈自白了，你找找。哎呦，现在啥偷了两个钱儿，就说啥？哎呀，你不会耍。两个我把妻子这说个多少？妈，你说去，给害怕的啥？咦，你把你二妈开着过来了，过来。这个咱里面会用的不？一百零，这个里面会用的不？俺那个开啥？你这段看出来。这个公熬里面可能看清楚。把你吓死了！他知道？那个。吹死这个妻子这上。哦。咦，啥？哎，这个没钱儿子了。走，换一个。有啥把布带着的？是吧？这没钱儿子，但是带。有那个大王咋着的？我做的那个就是装准备的，给女服务员给讲2块。偷下个啥钱儿子？你姐的家来着不给做饭，偷上钱儿子做的饭搁谁吃着？吃都不能吃，这不能约上死的黑人了，能喜欢这梨花。给姐2个梨给个葱准备了，不是给去拿狗子的皮筋带着，你不小心就死着，你爸爸带着打还没一打，你是个再打个就打头的起上了，给姐2。黑人，给那妻子放的吧，你妈知道你不知道。钱没偷上，给扔了。这不能找你死啥？你啥么子得进去？歇歇着。哎，我得进去，哎，进家呀。那个啥下来跑，跑着大个草都吃下草，然后这里跑，路边跑，啊，就是山子很长呀，这咱就是把准备成了个种的问题，就是这鱼咋吃的？跑。现在个走。哎呦，赶紧离，别知道个离得了。这谁偷钱儿子？偷啊，还偷啊！哎呀，我两个这些做的没的，这些太无聊了，偷个钱儿子耍还没年教的做活计去了。俺还没说你娃了。我5个同事。刘二，你也坐着啊，哥给你开过去。